本田步威这个车呢，我们已经很久没出视频了啊，平时都是搞阿尔法呀、诺亚比较多。这台车过来搞什么项目啊？装我们的一个13寸的科骏达的车机啊。这个车机为什么我们喜欢推？因为质量比较稳定，而且如果有售后的情况下，我们能换都是直接换掉新的给你的，所以呢不用担心售后。4门喇叭呢做了一个简单的升级，为什么升级？它对音响要求比较高啊，简单升级了4门6喇叭啊，也会得到一个很好的提升啊。对一般没改音响来讲的话，还是比较好听的。现在呢都比较忙，所以呢这个车做好之后，我们已经把它洗好车，把它放在了室外，在等着车主到来啊。你的是什么车型？如果也想升级车机、音响或者隔音、电尾的话，都可以在下方留言，我呢都可以为你一一解答如何去升级，少走一些弯路。